做的可以了，把手部做了吧，2万块钱。我没去验过，看能不能做。你多少度啊？能做，实在不行做 ICU。度数倒不高，300多。那可以，真可以。看角膜好久不看那个。做的您这个收一下，带地景。带不动。6点钟以后可以啊。啊。嗯。又以低高度在上起落架的过程中，一层一层从左往右。你应该说一下子，是这个大飞机C919下来了。大炮来打飞。飞机那个。